我知道这次的别离今后很难再见到你，就是有缘再见，再见的你也不是现在的你。人生就是这样的经历，平平聚聚和分钟有时，就是别离也不要太纠结，也不要太悱恻。就算是当时有伤口，岁月的风化了伤口，总有愈合的那一天。滚滚红尘中相遇，哪怕是茫茫人海中一个凝眸，都是前世注定了的，也就不必要太过较真。淡然一些看得失，从容一些看聚散，再次回眸，很多的过往都是风轻云淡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 Fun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